7月5日，在美国佛罗里达州坍塌的住宅楼剩余楼体被爆破拆除后，搜救团队7月6日从废墟中发现4具遇难者遗体。目前，大楼坍塌事故的遇难人数已上升至32人，仍有113人下落不明。搜救行动进入第13天，瑟夫塞德市长表示，将每天24小时持续进行搜救工作。另一方面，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5日披露了几份有关此坍塌住宅楼的内部文件。这些文件显示，在2020年10月，就有人员提出大楼地下车库顶部的排水系统存在严重设计缺陷。这份向住户展示过的报告中说，除了泳池和绿植所在区域外，车库顶部没有设计防水层，导致车库被雨水渗透长达40多年，对楼体的混凝土造成了严重损害。另一份2020年12月的报告也指出了大楼的排水问题。而在今年4月，住宅楼董事会主席曾警告称，大楼底部混凝土的退化正在加剧。Thank you.